网络红人蔡雅嘎告别2016，也告别单身，娇妻二伯首度公开真面目，一袭鱼尾白婚纱大秀好身材，一现身先帮老公澄清跟唐静仁的关系。他跟唐静仁真的只是朋友，只是朋友啦，对对对，我们只有肉体关系。喂，一二三，九九九九呀！弟弟的女朋友，哎，你喝太久了吧？一早迎娶闯关，也是笑了百出。亲友团大玩唐伯虎点秋香梗，蔡雅嘎从十二位新娘中找老婆，但一直点错人。闯关游戏真的是有够机会呢。哦，当好吧，还好哦。我平常对岳母还不错，哎，红包塞了六包哦，每包都2000哦，岳母就点头同意啦。蔡雅嘎跟初恋女友二伯认识13年，成为母校完成终身大事，把婚礼变成圆游会，要大家一起见证。想来看蔡雅嘎的二伯，哎，6个小时，几点就来排队了？凌晨5点。婚礼圆游会，有的吃又有的玩，吸引粉丝大排长龙，小两口凑一脚，也让旁人感受满满甜蜜。网络红人的另类婚礼，惊喜噱头十足。记者王麦如 S 小组加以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9点，让爱飞扬。